员如何撰写餐厅好的评论，让顾客上门。教你写出好的评论，吸引更多潜在目标受众，确保评论不掉屏。 Google 我的商家评论一直是所有餐厅和饮料店关注的焦点，但还是有很多人不知道如何营销我的商家推广，提升更多人触及曝光，吸引更多人点阅浏览，增加更多顾客上门。因此我们在这里教大家如何写出好的评论，以增加大家对您的信任，并转化为您的顾客。在写评论和发布之前，请先确定以下几点，避免发生掉评被官方移除。一、该则评论不能与其他评论相似。如果您的评论跟其他评论一样的话，那么官方会判为重复上评，并且移除它。二、撰写评论需具体且有参考性。在写评论前，请先确定好主题和方向，举例，推荐 XXX 餐点，味道是什么，口感如何，特色是什么等。三、评论内容不能过于夸饰等字句。什么样的字句容易被误判导致被移除？很好，非常好，很棒，非常棒，超级好，超级棒，非常贴心，超级贴心等诸如此类的字句。四、该则评论与其他网站评论一样。假设您的评论已经在 TripAdvisor 猫头鹰发布，那么该则评论就不能同时在我的商家上评，以免官方视为重复评论，并且移除它。五、评论内容不能有广告宣传意图。如果您的评论描述提到促销活动或是折扣等利益关系，那么官方会判为恶意性行销，并且将其移除评论。以上是我的商家评论撰写规范。接下来我们将提出评论撰写示范，什么是好的评论，并且有效地增加顾客，什么评论不具有效益。由于餐饮业密集度高，每间隔20尺就有一家店，因此您需要先了解周围的竞争对手，他们的评论内容是否与您的评论有冲突，以确保您的评论能成功上评。餐厅和饮料店撰写评论错误示范，各举五大点。餐厅业，一、和牛很好吃，最棒的是服务很棒，不仅烤肉好吃，对我们的各种问题也有问必答，非常贴心。原因，评论内容过于夸饰，说明的不够具体。二、食材高品质，新鲜又好吃，服务人员和蔼亲切，很棒，值得再度光临。原因，并未提到食材名称和服务人员为您服务的过程。三、第二次来这用餐了，食材新鲜，料理美味，人员解说详细，服务亲切，环境优雅，让人能放松心情享用美食，所以将会再来第三次。原因，食材和服务环境虽然都有提到，但是不够明确。四、看起来很高级，海鲜很好吃。原因，该则评论叙述不具有参考性，吸引力不足。五、正如餐厅的名字，食物真的好吃，海鲜的品质很好，新鲜美味，服务人员态度极佳，值得经常来享用，是老饕级的美食餐厅，老字号的海鲜美食。原因，该则评论重复字太多，因此有可能被官方移除。提醒，撰写评论是需要有感而发，当下写是最有感的，并不是食材新鲜，服务很好，环境舒适等诸如此类就能打动潜在目标客群。饮料店，一、奶茶好喝，服务亲切。原因，官方希望评论字数超过30字以上，最好200字。二、饮料很好喝，用料也很实在。今天妈妈买了饮料，但不小心漏出来，店家当时虽然生意很好，客人很多，仍然二话不说直接重做一杯，很甘心的店家，非常感谢。原因，该则评论不够具体说明饮料品相、特色、口感。三、价目表设在旁边的饮料店，不用站在店门口看，因此可以看完不买，十分贴心。原因，不具有参考价值的评论不够透明化。四、味道不错的饮料店，外送的速度跟闪电一样，珍珠也不错，周三是珍珠日，加珍珠免费哦。原因，评论内容过于夸饰，会影响消费者见解。五、可以外带也可以内用，
外带与内用价格不同，但也值得。内用座位舒适自在，不失一个小气的场所，服务态度客气和善。原因虽然描述的服务很好，但不足以吸引他人购买。提醒：饮料店不是提到好喝、不甜、不渴等字，就能吸引更多目标潜在客来光顾。您得说明饮料特色和与其他家有什么不同，正确的撰写好的评论，吸引更多目标潜在客上门。举五大示范。当您都了解上述评论规范及错误示范后，相信您已经有撰写评论的方向。那么我们接下来教您如何撰写有效的评论，增加更多顾客上门。餐厅业。一、日本和牛，煮松板牛，肉质好吃到无法形容，就是太赞了。副餐蔬菜汤，煮蛤蜊，煮水果沙拉，味道也棒。最后的牛肉炒饭更是华夏完美据点。另外，服务生 XXX 亲切和蔼可亲的服务，烤肉技术也赞，更是加分。二、在 XXXX 店为女儿庆生，非常满意。食材讲究不说，还有专人桌边负责烧烤，每道食材都处理得恰到好处，把好食材的精致美味发挥到极致。谢谢经理 XXX 的专业温馨服务，并用心分享食材种类、挑选及处理的专业知识，让我们享受美食之际还能有所学习，很棒的用餐经验。三、红心地瓜浓汤非常浓郁好喝，沙拉很有特色，口感丰富，粉红酱细面很清爽，透抽料理的恰到好处，火候掌握得很好，明太子奶油一点也不马虎，用料实在，巧克力布朗尼蛮好吃的，水果千层蛮好吃的，橙香冰茶很好喝，环境很用心，厕所布置简约大方。四、没有地雷哟，平日午餐区好显有定位，坐满满的，电话预约有要求保留千层蛋糕，吃到真的融化，战斧猪排很推荐窝，肉质鲜嫩又多汁，海胆炖饭也很新鲜，龙虾意大利面口感也很棒。五、很用心的五颗星的烧肉餐厅，荣登我目前台北最喜欢烧肉餐厅，除了食材新鲜，更好的是乔乔的桌边烤肉很专业很贴心。如果你想找一间庆祝招待不会踩雷的烧肉店，那我真的十分推荐。今天餐厅还准备了一个小惊喜送给我们，蜡烛是老婆准备的，非常感谢今天所有的服务人员，给了我们很棒的夜晚，一定会推荐家在访。饮料店。一、原味茶乌蕾超好喝，层次很丰富，茶香很够，可惜少冰到后来味道有点被稀释，下次想试看看微冰或去冰。葡萄柚高山金茶没有听店员的建议改了一分糖，味道没有带出来很可惜，下次要遵照黄金比例。二、桑葚鲜果青超级好喝，一杯80，不过我认为是符合其价值的。一进店门，可看到右手边墙上会挂饮品菜单，若是被翻到背面的品项则代表受凿，排队点饮料、制作饮料都需等待，请有点耐心。三、慕名而来，值得特地来买。米香乌龙拿铁超级好喝，奶味柔和，茶香醇厚，这样的品质地点才65块，真是感激，真的非常好喝。隔天又喝了烈奶茶系列，虽然350毫升要价95美元，但饮料原本就是奢侈品，是用来疗愈自己的，值得。四、南京东路及复兴北路接近南京复兴站，有一家梦幻的饮品天堂就藏身在这里，路过的人常常被梦幻的包装所吸引，但是更加让人注迷的还有饮料的美味，如果你细细品尝一次便会迷恋的味道，这次妙妙林也喝到不加糖的自然鲜美。五、店家强调食材新鲜天然，不添加任何香精、糖浆、水及冰块，最主打的饮品为清香柠檬系列，店家使用新鲜的黄柠檬来制作，喝起来较为清爽，泡久了不会苦涩味，反而有了自然的清甜。柠檬片也可以直接食用，冬瓜柠檬沙是必点的品项之一，不只能吃得到冬瓜肉，喝起来也特别的清爽。纳格特冰茶是采用百香果，
苹果及黄柠檬加入台湾绿茶，喝起来顺口且带有水果的清甜，整体来说还算不错。结论，经过我们研究 Google 我的商家评论演算法，评论内容字数建议30字以上，最佳字数200字，最好附上照片，又或者透过商家照片新增，因为评论字数多，就有很大的几率被认列为最相关评论、热门推荐评论。如果您需要专业的内容写作专家及 Google 我的商家合作伙伴厂商，您也可以寻找我们数字营销团队，我们将为您免费分析评估，同时可定制您的商家优化。